演员沈泰斩国于正一事似乎有随着沈泰被拘留三天而告一段落。不过昨日刚刚获释不久的沈泰在出席结婚你想好了吗的新闻发布会时又将此事摆上台面，在发布会上首次面对媒体表达了自己对打人一事的看法，称在看守所的三天基本没睡，一直在反省自己的言行，虽然当初有些冲动，但对打人一事沈泰表示依然不后悔。在看守所我待了三天，三天三夜我一直没有睡觉，我想了很多很多，当初呢肯定是我冲动了，我现在也在反省，可能会给一些朋友树立一个不太好的榜样，但是就像我之前所说的那样，我觉得我不后悔。也有很多人会问我为什么要打他，当然了也有各种各样的猜测，但是我决定不说了，因为说出来以后会伤害更多的人。虽然公开回应了此事，不过就掌过于正的具体细节以及打人的原因，沈泰当天并没有说明。在随后的采访中，面对众媒体，沈泰也一直有意回避关键问题。那当时是有一部戏于正硬推男主，后来换了吗？我们聊，真的聊这部戏吧。我觉得我们更多来关注这部电视剧吧，就让它这样吧。我知道外边有各种各样的猜测，有各种各样的传闻，我觉得我没有必要去回应。哎呀，我觉得这种话题就是让大家去说吧，你管不了大家的嘴，那我也不想关于这件事情回应太多。先是面对媒体主动回应，后又支支吾吾比谈细节，这与之前沈泰大不了不在圈里混的强硬态度形成了鲜明的对比。看来被关在看守所的三天里，除了反省之外，似乎还想明白了自己到底该干嘛，那就是出来后只说该说的。毕竟还要在圈里混，一个小演员能有多大的能量，于正这样的大佬还是得罪不起的。再说人家于妈也有意和解，那还不如就此息事宁人，没准以后还能拍到于妈的戏不是。优酷全娱乐周新北京报道。